希伯来书第八章一节，我所讲的事，其中第一要紧的，就是咱有安尼的大祭司，已经坐伫天顶大威严的宝座的正边，伫圣所，就是真的会幕做这事。这个会幕是主所设的，不是人所设的。三节，既然大祭司拢是为着献礼物甲祭物来设立的，所以这个大祭司也的确得有所献的。四节，伊那伫地里就无做祭司，因为已经有照律法伫献礼物的祭司。五节，因所用来服侍的，本是天顶的事的形状甲影，亲像摩西将要做会幕的事，受着神警戒伊讲。你着精神来做各项的物件，拢着照伫山顶，只是你的款式。六十，现在耶稣已经得到较尊贵的职，亲像伊做搁较好的约的中保。这个约就是用搁较好的英文来设立的，因为头一个约若无通嫌，就无想要设立第二个约。八十。所以主指责伊的百姓讲：日子将到，我要甲以色列家、甲犹大家另外设立新的约，毋是我带因得做的手带因出埃及的事，甲因所立的约，因为因无常常守我的约，我也无看过因。这是主所讲的。十节，主哥讲：遐日以后。我甲以色列家所立的约就是安尼，我要将我的律法写伫因的头脑，写伫因的心。我要做因的神，因要做我的百姓。十一节，因毋免达人教导家己的百姓，甲家己的兄弟讲，你着捌主，因为因对世到大拢未捌我。十二节。因为我要怜悯因的不义，无阁纪念因的罪恶。既然有新的约，就是予前的约做旧，凡那渐渐旧来衰退，就是将近无去。